展示一下，这不得20多斤呐、大哥们！哦，爽！哎呦，这又没动啊，大哥们！浮漂，你这好好的呀。哎，这手绳绑在脚上也没啥用。来吧，起来受着口了吧？今天直接是被饿醒的呀！起床，起床，受着口了。挑战荒野钓鱼求生30天，赢取卧底燎原计划赞助的5万大奖和2万的放流基金。今天就到了第2天了，大哥们。刚刚我已经看见有鱼在翻水了，来吧，受着口了。哎，来，住，我。哦，来了！我看见那个浮漂一下就下去了，大哥们，来了！哇，这是个鲨鱼！哇，等会儿，这鱼不大，把手绳给取了，刚好天亮它就吃了呀，大哥们，咋这么小呢？哇！来吧，请君入户。然后给大哥们介绍一下我的线组搭配吧：57克的内联前导，加的一个6号的钩子，2颗10厘米的假玉米，然后杆子呢用到了一款中锤的小斯达8米1的极轻大物，主线是5号的。我感觉这里的鱼情5、6号就完全够用了。来吧，继续给它搞里头。哎，我的妈！脱杆！哦，来了，大哥们！我在打算把那个草拔一下，结果这就来了。哇，这鱼好像是青竹鲤哦。我的妈呀，难怪不得这么凶猛哦！别跑了！来，抄一下，研究一下。青竹鲤呀，来看一下。我的妈耶，漂亮！第一次解锁青竹鲤，真的。哦。来了！他不脱杆我就打你。哎，这个有点稳。啊！哇！这个好稳呐！拉不住，我感觉这条鱼应该是破2位数了，大哥们。这个鱼蛮利呀，这蛮牛哦，也有可能是我们没吃饭的原因哈。但是这条鱼不得不说，力道确实是大。来，摄影师给大哥们看一下，这鲤鱼够不够大？
哇，来吧，来，展示一下这不得20多斤呐、大哥们！哇，溜，漂亮吧？漂亮吧？哇，这个再大一点，你们渔获都没有它出了，哎，进去，继续。这都是凉的呀，大哥们，不知道这玩意儿毒性大不大哟？就扎了一下，这才几分钟，2分钟不到。我说去锯一点那个竹子来搭一下庇护所我刚好靠岸，一脚上去。我以为是条蛇呢，结果我一看那个马蜂这么大，好像是那个金黄虎头蜂哦。目前没有太大反应，就是有点疼，不知道等会儿能不能走路，我也不知道。收一下。来，咱们继续啊，大哥们。这一下纯粹是个小插曲，刚刚我也收了一下，就算是虎头蜂的话，它也顶多烂块肉而已。之前不了解虎头蜂的毒性，我还以为有多严重，结果虚惊一场。来吧，丝毫不影响，咱们拿下这5关大奖，继续。好了，大哥们，干不动了。现在属于说是两腿发痒，两腿发软，两眼冒金星了。来，摄影师上来，给大哥们展示一下我的这个新家。来，我拉你上来。对，来好，我先给你展示一下。看见没有？这里面是防水的，这外面这个篷布也是能够挡风防水的，这不比那个外面露天吧睡着舒服多了呀。来吧，稍微再把这里压一压，休息一下，咱们就去换鱼货换物资了吧，大哥们。这2天真的是太累了。好了，大哥们，这3组人员就已经到齐了。现在咱们先来称一下我这个超网去个皮，看一下，7两7.6，去皮。来啊，大哥们，这就是我今天的鱼货。多少？20斤，23斤，23斤。来啊，直接放了吗？原地放了吗？咱们今天23斤鱼货，老陈看一下，换点啥？我这空军不说话啊，你说换啥我吃啥，咱一对的嘛，你想吃啥嘛？锅12斤，面条6斤，一共18斤，18斤加1包那个鱼香味调料，20斤。这里换完，咱们还剩3斤鱼货，大哥们，就让这个任务交给老陈。刚刚他们抽见一只活鸡你也去，给我抽个大礼包出来。这要是他去抽个鸡，我要是抽个鱼货减20斤，那不怎么办？没事，去吧，搏一搏，单车变摩托。去哪啊？好，开了，你打开，这个交给你打开，给大哥们看一下。对着这边，牛肉1包，牛肉干1包也可以呀。来，少讲，这个吗？哦对，这个是风干牛肉，这个是啥呢？那个是卤牛肉。好了，大哥们，今天也算是收获颇丰啊，咱们就回去搞东西吃了。然后脚目前应该是肿得不得了了，现在脚早点吃了就早点休息。昨天晚上也没睡好，
今天好好睡一觉，这个熊长得不得了。明天起来继续赶早口。走，回去搞面条吃。